Hello， 大家好，我是新年期间都要更新影片的 YouTuber 古马桑。我恭喜你发财，我恭喜你精彩。好啦，今天这一期我们要聊的动画是《地狱模式》，喜欢挑战特殊成就的玩家在废设定的异世界成为无双，以下简称地狱模式。其实这部作品在还没有宣布动画之前呢，我大哥就已经有介绍我看这部作品了，所以我算是很早就知道《地狱模式》这部作品啦。但我就只是听他介绍而已，我并没有真正去看这部作品，所以即使我很早就知道他啦，也大概知道主角是一位召唤师，主角一开始很弱，然后一点一滴慢慢的变强之类的内容。但我真正开始入坑的还是动画吧，所以这一次的动画呢，算是为了亲眼看看真的有如对方说的这么好看吗的心情追了这部动画。目前我追到了第6话，我可以很大胆的向大家说，我爱死它啦！对，地狱模式很好看。当然，我相信还会看的观众单看本作的全名呢，就会以为这是一部转生成龙傲天，并且来到异世界开无双的故事。我不知道后面的剧情会不会开无双啦，我猜应该会啦，毕竟后面的标题都已经这样写啦。但是前面6话呢，并不是我们所想的这样的龙傲天，反而主角一开始烂爆了，让到观众都会觉得哈，你到底要怎样变强啊？或者会很佩服主角的毅力，而且角色的性格和日常刻画比我想象中的有趣啊！这部动画全部吸引我的点呢，反而与龙傲天和开无双无关啊，所以我认为很值得拍影片向大家分享地狱模式动画版目前的观看心得，以及吐槽这部动画的问题之处，而且这个问题之处还挺搞笑的。所以现在就来正式开始今天的节目吧。本期节目含有爆雷内容，请各位观众们多注意哦。首先，本作的男主角名字叫雅莲，他是一位转生者，但是他转生来到这里呢，并不是一位死翘翘，而是他前世找游戏玩的时候转生来到这里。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呢？雅莲的前世是一位没有女朋友，也不太向对方交际，更没有什么梦想的普通上班族。他唯一的乐趣就是玩游戏。就有一天，他玩的线上游戏已经关服啦，因为觉得自己玩不够，想要找一款可以一直钻研下去的游戏，所以他就 Google 搜寻游戏废设定耐玩，看看有没有类似以上关键字的游戏。等一下，请问沙乐是你的亲戚或者朋友吗？就在他搜寻的途中，电脑屏幕突然跳出了游戏界页，标语是剑与魔法的奇幻世界，邀请你游玩无止境的游戏。主角看见这个标语后，觉得好像很有趣哦，他就点击进去，系统叫他选难易度，然后难易度最下方呢有一个地狱模式，所需要的经验值是普通模式的100倍，他就选择了地狱模式。接着就是选择职业啦，除了可以选择勇者和魔王以外，在魔王的下方还有一个召唤师。本来男主角貌似对魔王是很感兴趣的，但是他看见召唤师排在最下面，然后说明写了阶级只能选择农奴，系统还在测试中，听起来就是很不妙的职业已经开局啦。但主角是抖 M 啊，听到这种类似对他越不利的东西呢，他就越想要点下去啊，所以他就选择了召唤师啦，并且直接转身来到了异世界，成为农奴家的孩子，并取名叫雅莲，这就是他转身的经过啦。既然是转身为召唤师，那他当然可以召唤魔物啦，所以一开始他第一只召唤兽是虫，对，你没有看错，就是这一只看起来很大只的蚱蜢，而且出场不到一下子呢就被他妈妈吓到踩死掉啦，所以这只蚱蜢还真是没有什么作用啊。但是他发现到只要他召唤魔物，那他自己本身就会有家务啦，这样看起来主角已经有变成龙傲天的迹象了吧？不，并没有哦。首先一开始增加的数量很有限啊，初期除了可以召唤蚱蜢以外呢，还可以召唤一只智力很低的老鼠，没啦。而且由于前世主角选择地狱模式的关系，所以它的升级速度非常的慢。过了12个月后，好不容易它的召唤等级和生车等级终于升级啦，也就是说它终于可以升级比现在有用一些的召唤兽了。但由于雅莲本身的魔力不够召唤更强的召唤兽，所以又过了2年，也就他3岁的时候，他终于可以召唤出比较有一点重用的魔物啦，但是依然不能战斗。可是至少他的加护点数变多了，再加上他从小也有锻炼身体，例如拿石头丢树啊，以及和青梅竹马克雷娜玩骑士游戏。你们别听只是玩骑士游戏而已哦，实际上克雷娜的职业可是未来2年后的剑圣啊，对，是跳过了剑士，直接当剑圣。讲到这里呢，我就要提到本作的其中一个设定啦，那就是烂大街的天生职业设定。只要人到5岁的时候呢，就要来到类似教会的地方查看自己的职业是什么。
么？如果是很强大的职业的话，那农奴是很有机会提升为平民的，甚至是贵族都有可能。而且剧中也有隐约提到，这个世界的平民以下阶级的人是特别容易诞生出职业很强的人，甚至是英雄。之前就有一位建设英雄就是农奴出身的，所以结合前面的设定，5岁的克雷娜检测维氏建设好像也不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哦。那讲到这里，克雷娜到底是有多强呢？大概就是5岁的小妹妹竟然可以打赢大人的那种程度啦，而且对方还是骑士团的副团长哎！你想象一下，雅莲常年一直和这种强斗的青梅竹马对练，虽然一直被打趴啦，但多多少少这剑术方面肯定是会变强的。那讲到这里，还没有看过该番的观众应该会很好奇一件事情啦，既然主角和青梅竹马5岁都有去教会检测职业，那主角是召唤师这件事情应该是被全部人知道了吧？其实当时职业是有显示出来的，但不知道是还在测试中的职业呢，还是其他的原因啦。当时职业显示的字是乱码，因为教会的人看不懂，所以就说雅莲是无职业啦。OK， 我们说回主角变强的经过吧。虽然丢石头和青梅竹马玩骑士游戏，以及每天一直召唤魔物，并且增加新魔物的种类，叠越多的附加能力，的确是会让他变强。但这些修炼方式始终还是有限的，真正要变强的还是要靠主角打倒魔物，才能增加他本人的经验值。所以他想到了一个办法，只要他有参与战斗打败魔物，这样他就可以获得经验值啦。但由于他的爸爸不肯让他去狩猎魔物，毕竟主角当时才5、6岁而已嘛，是父母都会不放心啦。所以雅莲就表示他会出计谋，让大家可以方便的狩猎，同时也可以带好新人，然后他只要在一旁等候，看着他们狩猎就好啦。大家还记得男主角第一次召唤的魔物蚱蜢吗？此时这个蚱蜢终于有用途啦，因为就在大家正在狩猎魔物的时候，他就偷偷召唤蚱蜢进去人群里面参与战斗。讲好听一点是参与战斗啦，讲难一点就是让魔物去送死。哇，多么残忍的升级方法啊！但老实说，在这之前，雅莲就可以透过召唤魔物正义围殴把大苗给干掉啦，而且陆续还干掉了不少只啊。但设定上这只野猪怪好像比较强，再加上当年他父亲的好友就是被野猪怪干掉了，导致最后他父亲明白儿子很强，可是也不希望他参与猎杀野猪怪的原因啦。而言之，后来雅莲透过自己的努力慢慢变强啦，也因为自己的计谋使得现在的农奴可以猎杀野猪怪，能够轻松达成领主每一年要求的缴纳野猪肉数量，使得后来主角和青梅竹马的家人以及家眷提升了阶级，成为平民，同时也让主角有机会可以来到领主的家工作，然后独自一人出外学习看外面的世界，以及继续钻研他的召唤术。就这样，雅莲在地狱模式的异世界里生活，并且未来名垂青史的故事就此展开啦。这就是地狱模式的故事大纲啦。然后顺便一提，虽然我刚刚解释的故事听起来很序章哦，但实际上我刚刚讲的故事就是1到6话的故事啦。根据我目前可以找到的资料，它是一部季番，也就是说它只有12话，进度已经到一半啦。所以可能有些观众会觉得，哇，这个故事节奏会不会太慢过头啦？或许对其他观众来说可能会偏慢啦，但我的看法恰好相反，我反而觉得动画版的节奏是 OK 的，因为地狱模式的前期故事是焦聚在主角的日常，剧情也不紧张，就是很轻轻松松，一整个很 slow life 的日常生活。正因为如此，它并没有所谓的赶剧情或者让观众快点看爽的包袱，它主要的内容就是要让观众感受主角和家人和朋友之间的感情，以及主角慢慢变强的经过。因为这些元素，所以用一半的篇幅去交代主角在家乡的童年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虽然我刚刚说了这么多的优点，但是有一件事情我一定要吐槽啊，那就是1到6话在主角家乡一直发出的虫鸣背景音效，晚上蛮多人吐槽虫鸣音效的，也包括我在内也是受不了这个音效啊。原因非常简单，就是因为那个哔哔哔哔哔的音效真是太吵了。开喇叭我觉得还好，但如果我是戴耳机看这部番的话，哇，我的耳朵怀孕了，怀孕到我的耳朵很痛啊。可能有些还未看过的观众会觉得很奇怪，真的有这么夸张吗？好啦，我刚刚的比喻只是做效果夸张化而已啦，但它真的是很吵，会很吵的主要原因是1到6话的故事舞台主要就是发生在主角的家乡，然后他们住的地方呢都是那种野外森林，不然就是在野外种菜之类的。在这样的生活环境下，肯定是有所谓的虫虫啦，有虫虫的地方自然而然就会有虫鸣声。然后你想一下，1到6话大概有88%的剧情都是发生在主角的家乡，也就是说你会在这段期间一直听见虫鸣声啊。当然从某种方面来看，或者在一些观众眼中，这可能并不是什么问题或者是缺点，搞不好他们会觉得动画作主很用心啊，他们这样做就是为了寻求真实性啊。你当然可以有这样的想法，这没有错，但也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接受这么久的虫鸣声啊。虽然我很喜欢这部动画，可是对不起哦，可以的话我希望你可以减少虫鸣声的数量啦，因为听久是真的很烦。可喜可贺的是，从第7话开始，我们应该不会再听见虫鸣声啦，因为男主角已经住在贵族的家当男仆啦。
啦，耶！所以虫鸣声的问题算是解决啦。除了虫鸣声以外，也有人指出制作品质廉价的问题，也就是大家所俗称的穷，没有经费啦。但我个人算是保持着比较乐观的态度，我是不否认它在一些场景的画面呈现会比较抱歉啦。可是你说很糟糕吗？我认为不会，反而我觉得这个画面品质呢是蛮配它的故事风格的，而且还是很有奇效的那一种。因为地狱模式目前的故事都是比较偏向日常的嘛，然后里面的主要角色都是小孩子，再配上说不上有多好，但也没这么糟糕，以及有点魔性动作的战斗画面，会产生一股好像很可爱的奇妙感觉。所以我不会觉得画面很拉胯，反而从某种方面来看，这个画面也凸显了这部动画的独有魅力，也说不定哦。以上就是我对地狱模式目前的观后感以及吐槽感想啦。目前总结是好看，我喜欢。如果你很喜欢看异世界番的话，那地狱模式我估马上强烈推荐哦。就这样收工。好，今天节目到这里结束吧。大家对本期节目有什么看法，以及你们有什么动画新番想要给我看，或者希望我拍影片聊聊的话，大家可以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们看法哦。就如果你们喜欢本期节目的话，欢迎大家按个赞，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小铃铛支持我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